第40天，棕樹主日，引向復興的紀念。詩篇第77篇1至2節，10至15節。我要向神發聲呼求，我向神發聲，他必留心聽我。我在患難的日子尋求主，我整夜舉手禱告，總不倦怠。我的心不肯受安慰，因此我說：這是我的憂傷。至高者的右手已經改變了。我要述說耶和華的作為，我要紀念你古時所行的奇事。我要默想你一切所行的，思想你的作為。神啊，你的道路是聖潔的。有哪一位神好像我們的神這樣偉大呢？你是行奇事的神，你在萬民中顯明你的能力。你曾用你的膀臂救贖你的子民，就是雅各和約瑟的子孫。詩篇第77篇1至2節，10至15節。我要向神發聲呼求，我向神發聲，他必留心聽我。我在患難的日子尋求主，我整夜舉手禱告，總不倦怠。我的心不肯受安慰，因此我說：這是我的憂傷。至高者的右手已經改變了。我要述說耶和華的作為，我要紀念你古時所行的奇事。我要默想你一切所行的，思想你的作為。神啊，你的道路是聖潔的。有哪一位神好像我們的神這樣偉大呢？你是行奇事的神，你在萬民中顯明你的能力。你曾用你的膀臂救贖你的子民，就是雅各和約瑟的子孫。主啊，喺低潮同埋疲憊中，求你幫助我想起你過去真實嘅帶領同埋恩手，讓我不被眼前嘅困境嚟到淹沒，反而因為紀念你嘅作為而心裏邊再得力量，喚醒我沉睡嘅信心，使我喺你嘅裏面重新得着盼望、喜樂同埋復興。阿門。